2012年的都市情感剧，在剧情上有这么几个常见的套路。其一，开局一般在国外。其二，男女主刚开始肯定不对路，而且会发生一系列严重的误会，说服的两人都得进一套局子。其三，两人很快就会回国，女主肯定遇渣男，伤心落魄之下男主的机会自然是来了。总之都用差不多的套路，也就难免会在剧情上有很多相似之处。比如昨天晚上刚刚开播的《月嫂先生》，故事开头和今年年初的一部热剧《恋爱先生》重合度很高。不过从预告来看，第二集之后两部剧的具体内容和走向就完全不一样了。其实说起这类电视剧，还有一个非常普遍的现象是，男女主演的年龄一般来说都会比较大。像这几年比较火的几位男明星，张嘉译、靳东、钟汉良，都是都市剧的最爱。女明星里面，常演都市剧的有马伊琍、陈数，还有相对年轻一些的白百合、徐蕾、江疏影等。《月嫂先生》这部剧，当时男女主演名单公布的时候就被吐槽过，原因在于虽然剧中两位角色的年龄没有明确表示，但根据人设来推算顶多也就30来岁，有两位年龄加起来已经90岁的人来演，自然就引起一些争论。如今该剧正式开播，看完之后的感受是吴奇隆确实老了，尽管演技在线，可他那发福的脸庞，满脸的褶子和小坑，一抬头全是皱纹，都在说明他的青春已经一去不复返。当然话说回来，吴奇隆已经48岁，显老很正常。倒是李小冉，虽然已经42岁，可是他的颜值真的很耐打，除了眼角有皱纹，还有镜头拉得特别近的情况下，会看到他的脸上有一些小疙瘩。但是像这种事情在一些刚30出头的年轻女演员身上也很常见。所以说李小冉的保养功夫还是很厉害的。撇开这些小瑕疵，远看绝对女神级的人物，美到令人窒息。平心而论，月嫂先生男女主演虽然在年龄上有一些争议，但和一些40-50岁的人还得演少男少女比起来，这个年龄差感倒不那么明显，实际上能够接受。再者说了，李小冉和吴奇隆的演技还是很不错的，演戏自然耐看。至于该剧的剧情，目前看来了应该是一个平平无奇的故事，没有太多亮点。尤其该剧刚开始的时候，男主因为女主在进取名喇叭的路口按了喇叭，就非得跟女主死杠，说女主任意鸣笛违法，还打电话报警让女主受了处罚，导致急着赶去结婚的女主耽误了时间。不得不说这个开头真是设置的糟点满满。男主的这个人设说好听点是爱计较，说难听点就是傻缺，脑子有个洞。而且你既然这么爱较劲讲原则，后面大发神威抓住抢劫犯的时候，为啥不将他们扭送警察局，而是给放跑了？紧接着女主因为有事回国，回去就撞见刚刚和她在国外小教堂私下举行了婚礼的所谓老公，竟然在家族利益之下和别人结婚了。而男主则因为被人陷害，伤心无奈之下也回到了国内。男女主再次相遇，男主找女主赔钱，一算金额竟然高达50万，还因为这事使得李小冉欠50万的话题上了热搜。可不得不说的是，这种剧情真够俗套的。